好，我们是第7组，我们的组员有我，然后玉文、元勋跟美勋学姐，对。然后我们的个案描述是一个7岁的自闭症小女生，她现在就读清水特教班，那她有自己的生活作息，就是什么时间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她很喜欢美劳课。然后我们的评量目标是口语能力表达。那我们本来是要用这个测验工具，它主要是评量目标是训练口说能力跟培养表达能力。可是最后我们觉得，就是这个小女生她比较没办法注意力集中，而且对这种东西就是比较没有兴趣，所以我们就改以游戏治疗、还有绘本治疗跟观察治疗方式进行。大家好，我们从5月6号，它的那个情形是，一开始刚好遇到母亲节啊，所以做那个母亲节的卡片。然后我们带去的那个笔有很多种，有蜡笔、彩色笔，还有那个彩色铅笔。然后他最喜欢的是那个彩色笔。然后他一开始看到这个彩色笔，就是觉得他顺序排的没有很完整，所以他全部倒出来重新再排一次，然后就照那个渐层排。然后这个观察的目的，我们最主要就是看他的口说的表达能力。然后我们观察学姐在做的时候，就是她在互动当中会问她说彩色笔的颜色，然后请她数彩色笔有几支。然后这是那一天的情形。然后互动当中，她一直都哼着歌，然后自己画她的线条。有时候问她，她就会偶尔会回答一下颜色，然后不然就不理你，然后会数数这样子。好，下一页。这是5月13，然后学姐就是用绘本跟她互动。这次的互动，我们也是只要观察她的口说跟表达能力。然后一开始她就是看到那个新的那个日常生活绘本，就可能有兴趣，然后就跟学姐抢起来，然后不小心就掉在地上了，然后就开始拿上来，开始在做互动的时候，她就一直哼着歌，有时候用手指的那个，然后问她，她有时候就会回答，有时候就不回答，就哼着她的歌，她有在看，然后还有做数字盒的游戏。然后这次数字盒它就是比较特别，就是它会分大小，然后就依他喜欢的去排类。然后他一开始排的不很理想，然后他就会再思考一下，然后照顺序由小而大，由大而小，然后也是问他有时候会讲，有时候不讲。下一页。然后5月23号，我们因为他口说表达能力比较差，我们一样还是以他口说表达能力来做观察，然后就是以那个绘本跟他互动，然后观察他的那个口说的能力，然后就牵着他的手指的那个，请他说。那有时候他就会说，有时候就不说，他仍然一直哼着他的歌，然后。还有就是做串线卡，这是他最喜欢的，因为学姐尝试用不同的那个教具去吸引他，然后后来我们在观察中发现，这个串线卡他在指认的时候他是说的最踊跃，然后在串线当中他最专注。好，那这是我们这一次观察的结果。然后再来是我们的评量过程，就是因为我们一开始是用意识记录法，然后就是因为他在上课，然后我们就在旁边看他，然后就是看他的情况，然后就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回去再整理，然后再讨论，然后之后就用生态评量，然后就是用我们观察到的，然后作为生态评量项目，然后去评估他的能力，然后之后就用，因为我们就发现，就是跟他相处之后，发现他缺乏语言表达能力，所以我们就要用那个儿童口语表达能力测验。然后可是因为我们觉得
评量表太困难了，对他来说，因为他其实就是他不太讲话。然后最后我们就用游戏治疗，利用游戏、绘本跟图卡，然后去跟他互动。然后后来我们就是跟他相处之后，然后用游戏治疗，就发现他的植物命名其实他是可以说出那个东西，但是就是比如说他喜欢三角形，他就会说哦三角形三角形。可是如果拿其他，他可能就不会讲。那你要跟他说正方形正方形正方形，然后他还会说出正方形。然后之后呢，我们还要玩那个配对箱，就是形状的那个，他都可以把对的放到正确的位置里面。然后像语言的话，它可以很清楚的念出数字，但是如果国字的话，它就会有点不清楚，发音就是不标准，但是就是可以听得出他在讲什么。然后数概念的部分就是它的序列能力是很好的，因为我们有要看那个小光点这本绘本，然后它是可以，比如说红色、黄色、蓝色、红色、黄色、蓝色，它是有序列能力。然后像点数的部分，它可以1、2、3、4、5、6、7、8、9、10。然后如果越大11，它可能就会13、14、16这样跳。然后它的小肌肉就是它的穿线能力很好。然后之后经过评量分析，我们觉得它最主要的需求就是认知跟语言，然后可能物品就是要一再重复，然后它可能才会讲出来，也可能才会了解它。然后它的发音是它最主要的需求，就是我们可能需要更多的时间去跟它相处，然后才可以改善它的需求。然后我们对个案的建议就是，你可以尽量用颜色比较鲜艳的东西，然后吸引他的注意力，他才会专注在那个上面，然后就慢慢训练他的专注力。然后第二个就是你要跟他长时间的相处，然后不然就是他有时候，因为像我们第一次去的时候，他就很容易就生气了，然后就是要给予他反应的时间。对，好。好，针对刚刚报告小组，老师统整一下同学们的回馈哈。可以轮流报告，是同学们认为不错的哈。但是还是跟前面一组一样，就是对报告内容的掌握。好，我不太清楚同学们在这个报告的时候有没有自己先蕊过几次哈？有吗？好，看起来好像没有那么熟悉哈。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同学觉得这个 PPT 非常的 colorful 哦，非常的 cute 哦，就是那个色彩很缤纷啊，很可爱哦，那有很好的这个视觉的效果哦。不过在建议的部分就是感觉有点意犹未尽哦，时间的掌握上可能需要再多加留意一下。那对内容的部分来说，有人觉得他好像没有看到这个评量的目标是什么。老师没有看错的话，你们一开始有讲，你们评量目标是要针对他的口语表达能力。那只是优点的地方是用的很多元的评量方式包含本来有打算要选用测验工具，透过游戏互动的方式来评量，透过观察的方式来评量，然后呢也做了生态评量。不过在多种评量方式的使用里面，到底我们对焦的目标是什么？口语表达能力。但是实际上的评量过程跟结果的介绍里面，好像并没有对焦到这个评量目的上，口语表达能力。到底这个孩子的口语表达能力表现是什么？需求是什么？我想这是在内容的部分需要再去厘清的哦。那也会希望你们再做一些修正哦，针对这一个口语表达能力的这个目标，那我们用不同的评量方式，我们到底看到他的能力表现是什么？那最后你们的总结里面还提到说，那看起来他的需求应该在认知跟语言这个部分就有一点矛盾哦。既然一开始你就很清楚告诉大家你的评量目标是口语表达能力，那怎么后面还会变出所谓的认知跟语言？那所以可能要请你们再厘清一下，到底那个内容的这个统整跟描述上面。那另外一个部分是用了很多的评量方式，但是结果是什么？到底生态评量发现的结果是什么？测验工具虽然后来没做，那这个透过活动游戏的方式去评量结果是什么，以及对应到口语表达能力这一个评量目标的需求是什么？我想这是在内容上面会比较具体建议报告小组来做修改的一个方向。那所以也请同学们回去再做一些修正。好。